据香港媒体报道，阿娇在5月份的时候在美国洛杉矶身着白纱与一众好友亲人举办了一场盛大的典礼，虽然也抛了捧花，伴郎伴娘一应俱全，但之后阿娇方面否认这次的活动是正式婚礼而是一次婚前派对，这也让很多人产生不解，到底什么时候才可以真正结婚？甚至还有网友吐槽，之前抛的捧花不算数吗？近日阿娇出席了自己的新片记者发布会，并透露了自己和未婚夫赖宏国的感情近况，问到是否要与老公赖宏国分隔两地，阿娇甜笑表示，不是呀，他出完差都会返回香港，一直在准备婚礼，还没有拍婚纱照。而谈到婚后生子计划，阿娇称自己没有防备此事，目前还没有计划。阿娇还在记者会上称婚礼正在筹备，将在今年12月举行。据知情人士透露，婚礼定于今年12月20日左右，而婚礼的酒席完全由英皇老板杨寿成承包。对于之前老板所送的豪宅，阿娇回答，还没有，有总比没有好。